啦啦。正好我饿了，去把饭做了。好的，妈，我这就去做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，可我们最后在这座时空。没事嘛，马上就出锅了，上屋歇着吧，上屋歇着。我来吧，怎么了？上屋歇着，上屋歇着。呀，亲家母来了，忙着了呢。啊，快进来。